Loga， 我是谷歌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拍我们的电动车专题。好，那我们来到我们137电车工坊 Kevin 哥开的新的保养厂超大间。那它这里呢，我们会做，它有做什么服务？基本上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脸书。脸书你直接打电池科研就有。专营特斯拉的改装、烤漆、维修，48伏电池、小电池、大电池，然后轮圈、轮胎。电脑编程，我们的车子呢在里面，现在在做什么？就是做电脑编程，要把我们车身降低，降低，要百改降为先啊，我们就降到最低，看可不可以长轮，直接长轮下来。那朋友他们是说他们会觉得 Model S Play 的高速还是比较飘，如果你要改到最低，会有那种贴地飞行的感觉。以前贴地飞行我们是什么？萨巴特贴地飞行，我们现在特斯拉也来个贴地飞行。好，那我们往里面走 ，Go。我们看一下，我觉得超屌了嘛！门口就一台 Model X 的车头就挂在上面，干蛮屌啊！然后都全新的厂房，旁边这里可以充电，进来左边是办公室，然后有厕所，环境都不错。我们来看一下右边，右边这里是Kevin 哥他们自己研发设计的铝圈。都蛮帅的。上面这是他们自己的品牌，上面是自己品牌。下面的话就是也是客制化，这2咖就是马上防 HRE 的。然后我是觉得都蛮屌了，有机会看是来换个轮圈，等我再多赚一点钱。他们要改陶刹，其实特斯拉的最令人诟病就是刹车比较不够力。那其实改陶刹会好很多，那没有关系。一样，等我们以后有赚钱再来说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车子，现在在上面要做那电脑编程，要把那个悬吊，我们要给它降到最低，看可以超过1指幅。现在看一下，现在还在3指幅左右，等降低了到1指幅，试试看，它整个趴低啊，风阻系数会更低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旁边这4个柱子有没有？它是无接触的定位。Kevin 哥说这一套就300多万了，跟特斯拉一样的价钱了。然后他是说像车工企业，然后再来就是像那个蒙蒂拿，他们都用这一组，就比较厉害的那个电脑定位。好，我们再往里面看。所以他们这里轮胎也都有在换。我们看一下旁边这个赛伦一体黄金轮胎，我们叶董也是以前的车友，他们家的代理的牌子。可以搞那么大的那个扛棒在这里，感觉也不错。好，我们回头来看一下我们这边这一台有没有很面熟？我之前的 X， 现在我们拿来跑 Uber， 正红牌也是一样，就是我想要今天来拍片，顺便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轮胎跟卡钳。然后卡钳好像最近有点问题，卡钳这里后电子刹车卡钳 ，Kevin 哥这里都可以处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其实很多特斯拉这里主要就修 S 跟 X， 主要是 S 跟 X， 3跟 Y 比较没有，主要是 S 跟 X。然后这里也有烤漆室，你要烤漆，车子要烤漆，这些都没有问题。然后呢，听说呢蛮有趣的，烤漆室里面有一台，跟这里有一台，这大牌不能拍到大牌要码掉。这2台是前阵子高雄淹大水兽才有淹到，淹到的话 ，Kevin 哥这里也可以处理，我是觉得真的蛮屌的。听说到台特里面都要花不少钱，然后之前有看到新闻，有些电动车被淹了，几乎整个就报废了。然后 Kevin 哥这边也可以处理，电锯工坊我就觉得这蛮屌的。好，然后这些也都是有在保养的，然后师傅也旁边也都在处理。然后等一下我们再问看看 Kevin 哥，这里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再介绍，可以告诉大家为什么 S 跟 X 一定要来我们电锯工坊。OK， 来告诉大家什么叫做正版的特斯拉，来量一下。
听说我们的4轮高低都不一样高，来看一下啊，来看一下我们左前轮，哦，对到中心盖多少？72，左前轮72哈，右前轮。 72.3、72.4，对，就差前轮两边就差0.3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左后轮，那是应该74公分哦，这是左后轮。再量一次啊，好。 有时候74，我们来量右后轮。没事没事。哦，右后轮是73.8，差一点点。哦，这不愧是我们正版特斯拉，就4个轮子高度都不太一样，没关系，我们交给 Kevin 哥。 哦，那么这里等下电脑帮我们校正一下，调整一下，看可不可以调到是差不多一样的高度。我觉得应该正常要一样高度吧，如果都不一样高度，开起来是高高低低的。虽然我开起来没感觉、啊，然后太迟钝了。OK， 哟，超热的，刚才我已经换了一套衣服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？好，我们继续再介绍。可我觉得现在这么热，要介绍什么？介绍我们工厂里面的电风扇。 我们来看一下，超大台，有没有？这台听说要13万，可是我觉得很适合放在那山，有没有？放在那山我们那个报道处那里，很爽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再去看。我们先看厕所啊，听说他们厕所很厉害，厕所居然有干湿分流。第一次来保修厂有看到，不是免治马桶，我最需要的。 第一次来保修厂看到免治马桶，来，看还顺热式的免治马桶，哦，整个感觉够高档了，其实不错吧？然后它的那个还有可以淋浴，哦，这板件都是不错的，可见我们老板对这个厕所蛮要求的。然后它还分男生跟女生，这是男生的。 哎，隔壁是女生的，好，女生的呢，看看有没有人，啊，没有人啊，女生的也是一样，哦，都免治马桶，哦，板件，那我觉得这蛮屌，这老板下重本。好，我们再来到楼上休息室，楼上休息室去看一下。哦，楼上休息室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看1楼也有休息室，那为什么还有楼上的呢？干，我也不知道。 来1楼哦，里面就凉多了，有冷气。然后看一下我们的右可方向盘，啊，基本上都可以改，啊，有旧款的跟新款的。像我们新款的喇叭回归到正中间，哦，新款喇叭回归到正中间，哦，23年的还是在旁边用按的，哦，右可方向盘我觉得一定要改，开起来你就觉得像在开战斗机一样，那么贴地飞行，刚才老板讲贴地飞行就是这种概念。 好，再来饮水机，哦，必备的。啊，再来这饮料，老板说自己拿哈。八宝粥、牛奶花生、麦香红茶、绿茶、奶茶 ，good。好，我们再到楼上，听说楼上还有更厉害的。哎呀，哦，对，楼上别有洞天，我是用汽油桶帮你做的桌椅，看起来蛮厉害的。然后在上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下面都是特斯拉，一台 X， 2台 S， 再一台 S。 1台3，1台 S， 哦，烤漆厂里面在
一台 X， 满满的都是特斯拉。然后这边是 Kevin 哥的办公室是，对 Kevin 哥办公室。这边其实冬天的时候应该蛮舒服的啊。秋天的时候可以坐这边看修自己的车啊，就坐在上面去看修自己的车。现在比较热一点啊，所以我们会到下面吹冷气。啊，秋天、冬天我们就要坐在上面，哦，搞不好还可以生个萤火，比较秋一点，那就车子会烧起来。好，就坐上面我觉得不错啊，上面你看还有人工草皮，看起来，坐起来啊，蛮舒服的。然后就看你的车在修。Kevin 哥也是那个很懂得生活。很少从楼上看着我们的车，然后等一下我们就等阿贤来，阿贤要来看他的异音，所以阿贤的那台是在那边吗？有那边，然后那台有那个震动器，黄色的震动器，他车子就是在上面跳舞，没问题，那就等他来。啊，等下就等我们30公分阿贤哥过来就知道了。就。现在我们30公分贤哥来，现在在干什么？看一下，在车震啊，因为他前阵子听说啊，在我那个台特放了1个礼拜的车子，现在检查完还是没有结果。哦，他说出去一个左弯没问题，右弯升右。那今天我们就来 Kevin 哥这里，来用那个车子的震动器啊，看一下它的那个连杆啊，跟仰角、下支臂啊那些。底盘键有没有什么声音？然后现在听起来暂时是贤哥还 OK 吗？对，听起来不是连杆的声音。好，那他之前去检查应该不是连杆的声音。至少我们可以确认，不是连杆这方面的问题。然后至少排除这一块，然后看到之后我们再看是哪里的异音会有造成这个状况。一个蛮专业的仪器。OK， 它可以打，待会有办法把它打到左转这样车。左转了，然后这个机器跟着稍微应该我们。我们看到后面这台 Model S75D， 它这台要维修它的大电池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。一般的店家就没办法维修大电池，然后大部分都还是要回原厂。啊，基本上我们这电池科研它是可以维修大电池，然后它大电池在这边，之后会整个卸下来，然后是卸下来，它有一个电池的冷却水，还有一些特工的东西要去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75呢。它这里就比较空一点，因为它是单马达在后面，所以这里会比较空一点。正常的呢都是，你后面 100D 或者是双马达的，它这里就会比较满。然后它的连杆，以前的连杆呢跟现在的连杆设计有点不太一样。其实这也都蛮专业的。所以以后真的像我们老盘或者是旧车主。真的大电池挂掉了，过保8年过保，我们可以来我们电池科研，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都非常专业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顶高机是专门的，直接顶在下面这一块，就不会伤到你的电池。好，看一下隔壁的这台车还在震，阿贤的车还继续震，港星的车就最爱车震，震到现在还没好。排气口，把这件事情，就是很多人如果在保护前，就我在保护期间内然后这个东西你抓不到问题来你们这去找，然后他是不是就会来习惯嘛？对不对？来习惯之后，他就会优先找你。过保前的体检，对，体检服务，对，你就例如来收费，可能收个share一下机器或是工资，主要不是为了赚那个钱，就是让他来习惯。对啊，我觉得可以哦。对，那我们做生意最难的就是让人家来习惯这件事情。对啊，了解。针对那些很多4年8万公里快到了跑步，
对啊，哎，你说不行，我帮你看，还可以，然后录音，然后你自己拿去，当然会跟特斯拉有关系不好，不过可能你就是跟他抢生意的，没差。然后就说，哎，容易。他搞不好很感谢，他们人也会觉得说啊，太棒了，这个我直接找到我就换什么体检做体检啊，体检有问题去看医生啊。对，就抓到声音这一支连感，他都这样子，然后拍车牌，他不是跟我上次在拍定啊，然后回场，对，是啊，可以哦。然后他就很奇怪，一直来。感谢，这个很好的意见，很好用，真的。我们做生意最怕就是那种人家不来。对，没有来习惯，然后他来会怕，会是什么状况？这个门槛就是很不容易啊。就像你们做车险一样，车友要帮忙换个滤网或怎么帮他弄一样，其实就是让大家习惯找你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但我们要做这件事很难。我卖床的，我要人家习惯找我，找你睡一样。对，可能。哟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哈，前阵子是高雄淹大水，所以很多车都泡水。我们现在场内呢也有2台是泡水，啊，这2台呢，它之前它都有先拿到台特那里去修，报价都是超过上百万。啊，其实我们Kevin 哥这里也都可以修这一块。看这台是 Model 3 ，Model 3看它都淹上来，以及旁边都有一些水痕，很多东西都挂掉。啊，你看这里都是水痕，看里面。基本上里面都拆掉了，后面这里都拆掉，我是要想办法给它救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后面这台 X，2023年的 X 也是一样。你看一下，这都是水痕，这都已经清过了，旁边都是水痕。然后 Kevin 哥他们是说，反正会把线组全部换掉，然后要全部修，然后预计是可以压在100万以内啊。台特这台是报150万。那现在来看一下这边，这地板全部拆掉，线组到时候全部都要换。所以我们还是建议什么？看一下这边，建议特斯拉你还是不要去涉水，好不好？你去涉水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网络上很多影片都说特斯拉可以涉水，可以怎样很强。其实正常它当下没有问题。可能油车人当下可能会熄火干嘛？这当下没问题。过1-2天，它线组泡水或里面那个阿斯道或怎么样，过2天就挂掉了。他们这2台比较麻烦的一点就是刚才有讨论到，就是他们完毕泡水完呢，他就丢到台特放了2个多礼拜，2个多礼拜都没去处理，要等报价要干嘛？其实你真的有问题，或是你有保险，我干嘛？你其实可以送来我们这边，这里泡水车都可以帮你去处理的。Kevin 哥都是非常专业，其实看着蛮心疼，300多万的 X 这几天都简单先清理过，然后现在就放在这里晾干，然后也要等一些材料进来，所以我们觉得真的有问题还是找专业的，就台特如果没办法处理，或是真的你觉得报价会比较贵，电池科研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所以大家都评估看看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看别的地方。好，现在已经调到最低，最低超1根手指头也放不进去。那现在超是70.5。记得上礼拜我们来拍的时候是多少？73吧，73点多，直接下降2公分，快3公分。蛮帅的，这才有跑车的感觉。对，好，其实改这个我有个比较害怕的地方就是下车是不是要用爬的出来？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已经调到最低了，因为超跑都要用爬的出来。还行啦，有感，只是。我膝盖还很好，没有关系，可能再老一点就不行了。腰要弯低一点，还有我的腰也不错啦，就是做口碑的。然后那个 OK。